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鸡蛋是生活中最常见的高营养食材，它含有大量蛋白质和多种微量元素，能滋补身体，也能补中益气，缓解体虚。多数人每天都会吃鸡蛋，但是你们在吃鸡蛋的时候，知道鸡蛋含有哪些营养成分吗？了解鸡蛋有哪些功效吗？如果不了解，跟我一起去看看吧。很多年轻人可能意识不到早餐的重要性，妈妈辈的人却深有体会。我的妈妈就经常在耳边唠叨，早餐千万不能省，哪怕是吃一些面包，鸡蛋都是好的。但是很多年轻人却当耳边风，觉得我不吃早餐都这么久了，也不见身体有什么不好的影响。但其实这可能只是因为你年轻，身体素质好，扛得住。等年纪到了，这些不良生活习惯所导致的后果就会加倍还给你。因此，趁我们还有资本的时候，一定要将早餐重视起来。若是嫌做早餐太麻烦，也可以直接煮上一个鸡蛋吃。一个小小的鸡蛋所含的营养物质，就能维持我们一上午的体力。很多老年人都有早上吃一颗煮鸡蛋的习惯，经过开水煮制的鸡蛋，腥味不会那么重，并且若是每天能坚持吃上一个煮鸡蛋，或许还能延年益寿呢。一、鸡蛋的营养价值。一、保护肝脏。肝脏是人体里最重要的解毒器官，如果它出现病变或者功能减退，人体内就会淤积大量毒素，会让很多疾病高发。而鸡蛋对人类的肝脏有明显保护作用，它不但能修复受损的肝细胞，还能增强肝脏解毒功能，而且它含有的磷脂还能促进肝细胞再生。经常食用可以提高肝功能，也能预防肝脏发生病变。二、健脑益智。平时人们多吃一些鸡蛋，能让自己变得越来越聪明，因为鸡蛋健脑益智的功效特别明显。研究显示，鸡蛋蛋黄中含有丰富卵磷脂、固醇类以及钙、磷、铁、维生素等营养物质。鸡蛋中丰富的胆碱是合成大脑神经递质、乙酰胆碱的必要物质，同时是细胞膜的重要组成部分，有助提高记忆力，使人的精力更加集中，头脑越来越聪明。三、预防动脉硬化。动脉硬化是中老年人群的高发疾病，如果平时能多吃一些鸡蛋，则能预防这种疾病发生。因为鸡蛋中含有丰富的卵磷脂，这种物质是天然的抗氧化成分，它能阻止人体动脉老化僵化，也能增加血管壁的弹性与韧性，以及毛细血管的通透性。人们食用鸡蛋以后，能从根本上阻止动脉硬化发生。四、提高注意力，增强记忆力。鸡蛋中有丰富的固醇和微量元素，还有多种维生素，这些都是对大脑有益的营养成分，还含有丰富的胆碱，有助于记忆力的提高，并提高注意力。所以学生和脑力工作者最好每天都吃鸡蛋。五、补血美容。鸡蛋中还含有较丰富的铁，铁元素在人体起造血和在血中运输氧和营养物质的作用。人的颜面泛出红润之美，离不开铁元素。如果铁质不足，可导致缺铁性贫血，使人的脸色萎黄，皮肤也失去了美的光泽。由此可见，鸡蛋却是维护皮肤美的重要食品之一。六、眼睛越来越明亮。蛋黄中的两个抗氧化物质叶黄素和玉米黄素能够帮助保护眼睛不受紫外线的伤害，这些物质有助于减少患老年白内障的风险。吃鸡蛋对于用眼过度的电脑族非常有帮助，尤其是小孩子多吃点鸡蛋也能帮助保护眼睛，避免提前出现近视的情况。二、吃鸡蛋需注意哪二步？一、不能吃半生不熟的鸡蛋。在鸡蛋蛋白中含有大量抗生物素蛋白，可影响食物中生物素吸收，使得人体出现多种症状，如皮肤发炎、全身无力以及肌肉酸痛和食欲下降等。
鸡蛋中含有大量抗胰蛋白酶，影响身体对蛋白质吸收和消化。但半生不熟的鸡蛋中抗生物素蛋白和抗胰蛋白酶没有被分解，从而影响蛋白质消化和吸收。鸡蛋生成过程中会带细菌，半生不熟的鸡蛋根本不能彻底杀死细菌，易引起腹泻。还有生鸡蛋中蛋白质结构致密，不能被人体所吸收，只有煮熟后蛋白质才能变得柔软，利于胃肠道消化和吸收。此外，半生不熟的鸡蛋有特殊的腥味，易导致中枢神经抑制，使得胃液、唾液以及消化液的分泌减少，最终引起食欲不振以及消化不良。像是餐厅售卖的溏心蛋和毛鸡蛋，其实都不宜食用。2. 感冒发烧的人不能吃鸡蛋。感冒可导致一系列不良反应，严重感冒发烧的人不能吃鸡蛋，因为它们的消化功能已经减弱，若仍然吃煮鸡蛋，势必会加重胃肠道负担。鸡蛋中的蛋白质是完全蛋白质，进入身体后会分解产生更多热量。感冒发烧的人吃鸡蛋后会增加产热，减少散热，影响病情康复。3. 鸡蛋蒸煮时间。煮鸡蛋是鸡蛋加工方式中营养保留最好的一种形式，煮多长时间确实是挺有讲究的。如果直接吃生鸡蛋，蛋清里有蛋白酶抑制剂，会降低鸡蛋蛋白质的吸收率，也有生物素结合蛋白，阻止维生素的吸收率。只要蛋清煮到了凝固，鸡蛋中的抗营养物质就被清除的比较多了，蛋白质、维生素的吸收率可以达到满意的水平。鸡蛋煮的也不是越老越好，煮得太老也会增加营养素的损失和脂肪的氧化，脂肪氧化之后对心脑血管是有危害的。还要考虑食品卫生，鸡蛋壳上面有沙门氏菌，一般来讲要煮8至10分钟才能充分的杀菌，吃的要安全，所以综合考虑营养、安全还有美味3方面，建议把鸡蛋煮到蛋黄比较柔软凝固的状态就可以。操作上可以先把鸡蛋放在冷水里，大火煮开水之后马上转到最小火，4至5分钟之后再把火关掉，用余热把鸡蛋焖熟，这样煮出来的鸡蛋蛋清柔嫩，蛋黄滋润，吃起来最美味。4. 这几种人食用鸡蛋要慎重。1. 肾脏病患者。这类患者不适宜多吃鸡蛋，因为肾脏病患者的新陈代谢功能更加缓慢，会出现体内代谢物无法全部排出体外的现象。此类患者如果食用过多鸡蛋，不但可能增加体内尿素，加重病情，严重时还会引发尿毒症，危及生命健康。2. 蛋白质过敏者。因为鸡蛋中含有蛋白质，所以蛋白质过敏的人在食用后可能会出现腹泻、消化不良和皮疹等过敏反应。3. 服用磺胺类药物和碳酸氢钠的人群。服用磺胺类药物的患者不建议食用鸡蛋，因为鸡蛋中的蛋白在体内代谢后会产生较多的酸性物质，此类患者如果食用鸡蛋很容易形成结石。碳酸氢钠则是因为遇到酸会分解，降低药效，所以服用这2类药物的人时不建议食用鸡蛋的。5. 选购鸡蛋技巧。1. 摸。根据手摸鸡蛋的触感，也能分辨出鸡蛋的好坏。很多人都以为摸上去越光滑的鸡蛋越好，事实上恰恰相反，摸上去有粗糙感的鸡蛋是比较新鲜的，而摸起来比较光滑的鸡蛋就是存放了很长时间，证明鸡蛋已经存放了很长时间，不再新鲜了。2. 看。好的鸡蛋一般外壳保持着完整圆润的样子，没有裂纹，也没有发霉的污点，表面有一层白粉。3. 掂。用手掂一掂鸡蛋，一般来讲同样的大小，新鲜的鸡蛋掂起来会比较重。4. 照。打开手机的手电筒，将鸡蛋置于手电筒上方，看一下灯光透视下的鸡蛋是否存在气室，
气势越大，表明存放的越久，越不新鲜。5. 晃，将鸡蛋拿在手中轻轻地晃一晃，那种明显有水声的鸡蛋就是陈放了长时间的，而新鲜的鸡蛋基本上没有什么晃动感。5. 嗅气味，用嘴向蛋壳上轻轻哈一口热气，然后用鼻子嗅其气味。新鲜品质好的鲜蛋有轻微的生石灰味。吃鸡蛋本身不错，但是大家必须要对鸡蛋有所了解，合理的吃鸡蛋才健康。本身鸡蛋是非常有营养的食物，看得见吃鸡蛋可以很好的帮助大家补充营养物质，对增强身体素质也有帮助。不过吃鸡蛋一定要适量，如果可以对鸡蛋的详细情况有了解，这样吃鸡蛋更健康。说到长寿，几乎每年都有人更新长寿食物排行榜。如果让你给最常见、最便宜的抗衰老食物打分，相信蔬菜、水果、谷物、红茶一定都榜上有名。不过换个角度看，怎么吃有时比吃什么更重要。接下来不光会给你介绍10大长寿食物，还会给你介绍健康的饮食习惯。只要雷打不动地坚持以下饮食习惯，就能帮你找到那把长寿钥匙。以下为大家介绍一些长寿的食物。第一，豌豆，无论是绿色和黄色，豌豆都没有问题。科学家们发现，吃熟豌豆和其他豆类，在细胞水平上可以延缓衰老，而纤维和抗氧化剂可以延长寿命。第二，竹笋，笋中脂肪少，淀粉含量低，含有酪氨酸。在人体中，酪氨酸被运输到大脑，是刺激大脑的抑郁和潜在抗压能力的必要物质。因此，在日常生活中，大家可以多吃竹笋来刺激大脑。其实长生不老并非想象中那么难，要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一点一滴的去做，特别是注意营养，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第三，红萝卜。红萝卜是典型的健康食品，它亮橙色的类胡萝卜素不仅可以延缓衰老，还能让你对异性更有吸引力。第四，沙丁鱼，减少患心脏病和糖尿病的风险。尽管所有种类的脂肪鱼都含有 Omega-3 脂肪酸，沙丁鱼却是最佳来源。第五，香蕉。香蕉能防止 DNA 损伤，从而延缓大脑的老化，这也有助于人脑保持年轻。第六，酸菜是发酵食品，含有多种益生菌，可以缓解炎症，增强免疫系统，促进新陈代谢，让你变得更年轻、更健康。第七，地瓜。红薯不应该只是餐桌上的配角，根据它延年益寿的特性，它应该是进餐的主角。红薯，尤其是紫薯，富含花青素，这种化合物可以降低癌症风险，延长寿命。第八，牛油果。在牛油果中，不饱和脂肪酸和维生素 E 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能很好的保护脑细胞，预防老年痴呆。第九，猕猴桃。奇异果富含叶酸，能有效减少血液中有毒物质对脑细胞的伤害，还能缓解脑细胞损伤引起的痴呆等后遗症。奇异果果子含有大量的黑种子，黑种子中的油脂能降低血液中的脂肪含量，还能软化血管，延缓身体衰老。所以老人可以适量吃一些猕猴桃，保护脑血管。第十，紫薯。紫薯因它的颜色呈紫罗兰色，所以叫紫番薯，是集营养、保健于一身的番薯特用食品。尽管它的价格比普通红薯高很多，但仍受到了很多人的热捧。在生活中，人们只知道红薯和紫薯形状差不多，口味差不多，但是紫薯中含有硒和铁，是人体抗疲劳、抗衰老、补血的必要元素。相信不是每一个人都清楚吃紫薯有什么好处，现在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吧。紫薯的营养价值，营养学认为，
紫薯除了具有红薯有的营养成分和保健效果外，还富含硒元素、铁元素和花青素，在日本国家蔬菜癌症研究中心公布的抗癌蔬菜中名列榜首。1. 抗疲劳、补血、排毒。紫薯含有丰富的蛋白质，18种易被人体消化吸收的氨基酸、维生素 A、B、C 等8种维生素和磷、铁等10多种天然矿物质元素。它是人体抗疲劳、补血的必要元素。与红薯一样，紫薯也含丰富的纤维素，可促进排毒，改善消化道环境，预防胃肠道疾病。2. 吃紫薯降压不发胖。美国化学协会 ACS 一项新研究发现，每天吃紫薯可以降低高血压，而且不会发胖。该研究的负责人乔·文森博士表示，很多人害怕紫薯会增加体重，危害健康。其实，只要吃法得当，就有益健康。若不油炸，不加黄油，一只紫薯只有110卡路里，且还含多种有益健康的营养物质。紫薯最好的吃法是带皮烤熟或煮着吃。3. 比红薯还抗癌。红薯是食物中的抗癌明星，而紫薯比红薯还抗癌。它除了具有红薯所含的营养外，还富含硒元素和花色苷，其中硒被称为抗癌大王，易被人体吸收，同时还可留在血清中，增强机体免疫力，清除体内自由基，抑制癌细胞的生长，预防癌症的发生。紫薯中硒核心的含量比一般红薯高3至8倍，而且含有的钾元素和铁质比较多，可以有明显的补铁补血的效果。4. 帮助预防甲状腺疾病。紫薯富含碘，这种营养素对甲状腺正常工作很关键。甲状腺出问题会导致人的情绪、能量供应等出状况。5. 增强免疫功能。紫薯含有大量粘液蛋白，能够防止肝脏和肾脏结缔组织萎缩，提高机体免疫力，预防胶原病发生。紫薯中所含有矿物质对于维持和调节人体功能起着十分重要的作用。所含的钙和镁可以预防骨质疏松症。紫薯3种营养吃法。紫薯营养丰富，大家不妨试试下面3种紫薯吃法，好吃又好看。首先小编给大家推荐的做法就是紫薯馒头卷。紫薯馒头卷准备材料：紫薯面团，中筋面粉150克，紫薯粉50克，酵母2克，水约90克，白糖20克，猪油或植物油5克。原色面团，中筋面粉200克，酵母2克，水约90克，白糖20克，猪油或植物油5克。碗中加面粉、紫薯粉、水、酵母、白糖，搅拌成絮状，加猪油或植物油，然后揉成光滑的面团。酵母需是耐高糖酵母。同样的方法，用200克面粉揉一个白色的面团。将紫薯面团用擀面杖擀成长方形面皮状，不用太薄，约3毫米厚度。同样的，将白色面团也擀成面皮，将白色的面皮放在下面，上面抹一层水，再将紫色面皮叠在上面，也抹上一层水，然后从一边均匀地卷起来，卷紧实一点，卷起后搓成长条，用比较锋利的刀切成均等分。切的时候刀上抹点水或油防粘，把馒头放入蒸锅，盖上盖子醒发30分钟。冬天的延长时间，发酵到 1.5 倍大，开水蒸13分钟，关火焖5分钟即可。紫薯银耳羹。食材：紫薯、银耳、枸杞、冰糖。银耳在清水中充分泡发至少1小时，捞出后剪去黄色的根部。银耳入清水锅，大火煮沸后转小火，慢炖至浓稠，入紫薯块，再炖8分钟左右，加入适量冰糖，
熬制冰糖完全融化，出锅放凉，撒少许枸杞。紫薯南瓜糖水，把南瓜去皮去籽切小块，紫薯去皮切小块，然后将南瓜和紫薯块放入汤锅，加入适量清水，大火烧开后转小火炖煮。看到南瓜和紫薯煮黏糊了，加入少量冰糖或者红糖至融化即可，绝对是这个季节最好的保暖饮料。功效与作用：补铁高手，可以帮助预防贫血，还可以减少铅的吸收，提高人体抵抗力。紫薯的食用禁忌：紫薯不宜多吃，因为它含有氧化酶，容易在人的胃肠道里产生大量二氧化碳气体。紫薯如果吃的比较多的话，就会导致打嗝或者是胀气的情况，出现肠胃不适，所以一定要注意食用的量。紫薯不宜生吃，需熟透再吃，因为淀粉粒不经高温破坏，难以消化。所以说紫薯一定要煮熟煮透食用的好，以免导致消化不良的情况。既与西红柿同时，西红柿中含有大量的酸类物质，能与紫薯在胃中形成不易消化的物质，而且也会诱发腹痛或者是消化不良的情况。所以说西红柿不要和紫薯一起吃。紫薯忌与白酒、螃蟹、香蕉同食，是因为紫薯含有的热量比较低，这样的搭配方法导致腹泻腹痛的情况，所以要禁忌。紫薯忌与柿子同食，不但影响营养物质的吸收，严重的还会导致结石的形成，导致胃出血，所以不适合这样搭配。不适合吃紫薯的人群：薯过敏、湿气过重、胃溃疡、糖尿病或高血糖等人群不适合吃紫薯。紫薯过敏的人群：紫薯过敏的人群需要忌食，否则容易出现炎症反应，造成皮肤红肿、消化不良、经常性腹泻、哮喘等全身性过敏症状。湿气过重的人群：紫薯的含糖量较高，湿气过重的人群肠胃内湿停滞久且气体不通畅，吃紫薯后身体不能短期内消化完毕，糖分停留在肠胃内容易发酵，从而使腹部出现不适。患有胃溃疡的人群：紫薯不仅含糖量较高，还含有一些氧化酶，其进入胃肠后容易产生二氧化碳。患有胃溃疡的人群吃紫薯后，可能会导致二氧化碳过量堆积，且胃酸大量分泌，出现烧心、腹痛等不良症状。患有糖尿病或高血糖的人群：患有糖尿病或高血糖的人群应避免吃紫薯，糖分摄入过量会造成体内血糖持续升高，导致血液粘稠或葡萄糖不能被正常的吸收利用，从而使病情加重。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欢迎收看佛禅。一个人的人生真正走上正轨，往往从一个大节点开始。这个大节点就是，忽然有一天，你意识到了人生就是一场自我管理。会不会管理自己，是我们人生最重大的转折点。这个时代看似机会林立，知识遍地，但是如果不懂得管理自己，面对再好的机遇都是枉然，因为你驾驭不了。一个人要想成功，必须管理自己。很多人的成功都是以此为起点。人一旦能管理好自己，将无往不胜。一、管理你的资源。一个人要想有所成就，第一大前提就是管理好自己的资源。首先，你必须明白自己有什么资源。俗话说，靠山吃山，靠水吃水。我们生来可以贫穷，但绝不是生来就可以一无所有，因为上天总会在你身边放置了一些东西供你取用。人生的第一个阶梯，往往是因为自身现有的资源撬动的。它可以很小，但是很重要。如果这一步都做不到，就很难借用外界的资源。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很多人千方百计地去了解和学习别人，就是不愿意静下心来
想想自己究竟拥有什么，总是忽略自己的资源，总是窥探别人的东西，总以为好东西都在别人那儿，或者盲目的学别人的方法，结果贻笑大方。每个人的资源不一样，因此每个人的方法必然不一样。直接用别人的方法套在自己身上，必然会出问题。管理资源的最高境界就是万物皆不为我所有，但万物皆可为我所用。这本身就是一个链接大于拥有的时代，社会开放性越来越强。只要有心人，身边的一切资源都为他而准备。2. 管理你的长处。一个人要有所作为，必须只能靠发挥自己的长处。首先，你要找到自己的长处。德鲁克认为，找到自己长处的唯一途径就是回馈分析法。每当你做出重要决定或采取重要行动时，你都可以事先记录下自己对结果的预期。9到12月后，再将实际结果与自己的预期比较。这个简单的方法可以让我们发现自己的长处。时间长了，你就能知道哪些事情会抑制你的发挥，哪些事情会帮助你发挥长处。很多人抱怨自己怀才不遇，其实是你被放错了地方。这正如你是一只兔子，却在游泳队任职；你是一只乌龟，却要在长跑队工作。一定要把你所有的精力放在能让你长处发挥出来的地方。是骏马，就要到草原上驰骋；是雄鹰，就要去搏击长空。3. 管理你的欲望。人有欲望很正常，人没有欲望就失去了动力，就失去了进取心。关键是我们要学会管理自己的欲望。管理自己的欲望，就是能将欲望可收可发，而不是欲望一旦燃起就无法熄灭，任由其扩张，那一定会酿成苦果。大部分人在嗅到利益的时候，往往趋之若鹜，然后贪得无厌，不顾一切地往自己怀里捞。然而物极必反，乐极生悲，不懂得节制，就埋下了危机的伏笔。学会分享是管理对物质欲望的很好办法。学到的要教人，赚到的要分人，财散人聚，这样帮助你的人会越来越多，你无形当中捆绑的人也越来越多，于是你就会越来越安全。学会知止。知止不是教人不思进取，安于现状，而是教人当行则行，当止则止。奋发有为的人生理应进取有度，收放自如。只有认识到过分的欲望一定会带来灾难时，才能获得长久的富足和安乐。当一个人学会管理自己的欲望的时候，他才配得上大的成就。比如作为一个男人，见色不起淫心，见财不起贪心，此时他已经无形中远离了很多灾难。4. 管理你的价值观。一个人对价值观的管理，决定了他一生的路线。很多人一生忙于赚钱，认为赚大钱就是其人生价值的最高体现。这种人很有可能为了赚钱铤而走险，做很多风险极高的事，或者为了钱可以背叛很多东西，这就很容易出问题。因此，价值观往往决定了一个人的行事风格。一个人如果不能有健康的价值观，就很难作风正派。价值观是检测一个人行为的试金石，因此一个人价值观的管理其实大于对欲望的管理。在准备好大干一场之前，我们必须管理好自己的价值观。很多人偏激偏执，就去猛干硬拼，真的不敢想象这种人会做出什么事。一个真正高段位的人，必然拥有一个积极正能力的价值观，这也是一个人立于不败之地的法宝。身子正不怕影子斜，无论遇到何种变故，你的价值观都是你最好的护身符。5. 管理你身边的人。很多人能力确实不错，也懂得节制，但事业始终有瓶颈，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他们只善于管理自己，却不善于管理别人。很多人自己做起事情虎虎生威，但是一旦和别人合作，往往就是磕磕绊绊，最后索性自己单干。
于是他永远只能单打独拼。这里有一道很微妙的坎儿，一个人能自己干得好并不算什么，能不能带动别人一起干得好，管理好别人决定了他最终的高度和位置。千军易得，一将难求。那些真正做大事的人一定具备极好的组织和协调能力，这种人到最后可以不用自己干，因为他把精力都放在了指挥上。要想实现这一步，你要做的不再只是管理自己，还是管理他人。管理自己属于做事，管理别人属于做人。能让别人也能发挥长处，这是一种更大的功德，功劳超过管理好自己。当然，这往往需要对人性的深刻理解，发扬人性的光辉的一面，抑制人性阴暗的一面。管理别人的长处，管理大家的时间，管理整个事业的进程，这些都是管理。跳出管理自己的圈子，进行更大格局的管理，这往往决定了一个人的最终成就。6. 管理你的挫折。挫折是我们人生重要的一部分，回避挫折没有任何意义，直面它反而能驾驭它。人生往往能安排2次挫折，第一次挫折往往在我们干得最起劲的时候，上天总会安排一些意想不到的事发生，它让我们措手不及。很快我们会遭受一次重大的打击，甚至会让我们两手空空。这时我们才如梦初醒，原来我们把一些事、某些人想得太简单了。你从而深刻理解了什么叫无知者无畏，吃一堑长一智。你开始反省并重新学习，你很快就振作起来，再次踏上征程。这一次你稳健了很多，很快你获得了比第一次更大的成功，你看到了更多的风景，得到了更多的荣誉。这时你认为才体验到了真正的成功。所有人都来道贺，所有人都来捧场，但是往往就在你认为一切都稳固如山，一切都理所当然的时候，第2次挫折就来了。某一个事件引发了一系列的变动，你再次倒下了。这就是人生的2次挫折，第一次是因为无知，第2次是因为膨胀。有的人倒在了第1次，从此黯淡无奇；有些人倒在了第2次，从此背负骂名。但凡能走出2次困难的人，才是真正强大的人生。2次失败其实是人生最好的2次跳板。如果你正在经历失败，千万不要气馁，这往往是上天的安排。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你的聆听，期待您的留言和分享。佛禅每天为您推送新文章，希望您每天都有新感悟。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